们共同迎来了哈德福德压缩机数字工厂启幕仪式这一隆重时刻。接下来，现场的所有嘉宾，让我们共同的进入倒计时。以奋斗者为伴，与卓越者同行，祝我国智能空调行业繁荣兴旺、永续发展，祝冰河集团不负韶华、行稳致远。再次感谢各位领导来到台上共同的见证。